或者是觉得我们都是光荣团队，我们有这么多在不同职务上面付出，然后得到单位或得到我们整体的肯定啊。我们今天特别来跟他们颁奖，来给予希望给他们加油谢谢，甚至是能够继续带领我们的同仁形塑宜兰县政府未来持续。 不管是在全国的评比，或者是在任何的一个角落里面，尤其是我们服务的对象，管民掏给的肯定啊，我相信各位的精彩表现，都是支持我们整个公务体系，尤其是在宜兰县的辖区里面，能够带领民众，也带领我们同仁继续往前的很重要的标杆。所以各位的表现。 我们不只要跟各位按个赞，也要继续请我们所有的这个同仁继续来向各位学习。那今天得到模范公务员的5位这个同仁，包括我们刘局长，那我觉得在这个过程里面，每一位得奖的，我觉得都不是意外，因为我们总算名额有限了所以每一位同仁的这个表现。 就这4年多来，大家共事的经验，我印象非常深刻。那刚刚大概各位有看了一些单位我们单位里面整理的，因为必须要把它文字化，那些都不足以代表各位的这个付出，因为我说各位得奖的，不管是模范或绩优的同仁都有个共同的特点。大概我在很多不分假期的这个时间在各地走访，都会看到各位的身影。有好几位那个同仁几乎都会碰到，甚至我到社区，我到很多的角落，人家都告诉我谁谁谁曾经在什么时间来过，而且一般都不是在上班时间，所以各位都是刻苦耐劳组的那像我们刘局长，我印象最深刻的，我们一上任不是要推动生育津贴。 那个邵处长最清楚，当时这1万块，我们不希望拨到户口，我们希望因为少子女化，一开始就先想到说，学校辖区里面，为了避免他的那个少子女化，小朋友又把户籍迁出去了，我们就设计说请学校来发，那我们那个学校就找那个叫做爱心妈妈来发，结果发不到1个礼拜，引起反弹，那我们教育系统没有处理好。 可是刘局长第一时间都是跑来找那个邵处长说，阿伯湾卫生所来做一般来讲我们对主管说会主动争取让部属增加工作的那个，一般来讲，一般主管很少会做这件事情。不过他提的那个逻辑概念很简单，因为小朋友出生以后都要预防接种，对不对？然后都会到哪里？除了诊所，就是卫生所。 那卫生所还有一个重要的责任，就是他要去了解每一个县民健康，然后去做公卫的这个掌握。所以从一个小小的例子，那当然这个过程非常多。我想刘局长能够得奖，好多跟他曾经合作过的单位包括社会处包括警察局，包括好多单位大家也会觉得理所当然。为什么？不积极看过也没推了没推。 各位刚刚看到那个他们那个主管上来，装卫生给我，现在男生剩下几个？他算是少数民族了然后这么多任的卫生局局长，各位同仁都知道，宜兰县政府里面有几个单位特别有趣，那个黑函特别多那过去卫生局也是其中一个那个黑函特别多的单位。不过那个我想我们政风跟这个几个单位都知道，好像刘局长你来了以后。 就免疫了，免疫了，这个都是其中，他在这当中有付出，有带领，这个同仁，带领这个工作的这个往上，尤其是，我们做任何事情，有人说身在宫门好修行，其实这个修行不是只有修自己的身而是能够用实际的行动，用你的职务上面的各种的可能。 能够去发展，能够去帮忙。当然，刘局长本身是医生，
那个有那种人心跟人数是应该的。不过最起码他在这个工作上面来讲，给我们很多同仁有很多的启发哦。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们要请各位再次的掌声谢谢刘局长。当然，过去30年的医疗的生涯，然后到县府来服务4年，那我是觉得说，我还是用那种医疗的那种训练呢，来面对所有的业务。那最主要就是说，我认为来这4年里面呢，我对每一件事情都是怀着感恩的心情呢，在为县民的服务。那当然了，很多的同仁也是非常的辛苦。所以今天得到这一个模范公务人员的奖呢，其实并不是我本身怎么样，而是我们的团队，这是一个非常棒的团队，大家一起来努力，那为了县民的服务，那我们就是把这个发挥到整个的关怀，然后呢很有耐心，那很有爱心的处理呢每一件的事情。